都很多都有好几个学员激动的握着我的手，郑老师啊，终于见人活的了，哈哈。我记得印象很深刻的啊，有些个头比较高啊，力气比较大的啊男学员啊，有时候见到老师，除了握手，他有时候激动的把老师整个的抱起来啊。最突出的就是我们那个白班长。你仔细看啊，这个画里面都有好多的层次，就是我们第一张图片里面哈都有好多的这一层次的。就这张照片的话，再看的话，再往外延伸的话，还有好多的树。它只是取了一个，就正好这个构图啊，这个构图呢其实还是挺好的。我为什么要选择它？也是因为，其实我选择的这3张画，随便哪张画我拿出来，我都可以把它画得很漂亮。大家啥时候都可以激动的啊，到时候戴口罩过后，大家来画约啊，虽然不是面授班开班的时候，也能见到曾老师啊，也能激动一回。不会无期了哈，现在国家在逐步的放宽了，应该很快了。好，你看，我就把这2棵树的这个树根啊，把它先画出来。先画出来以后，一会儿我这里画这个石头的时候，把它们一画，就把这个连起来了。我一直在考虑这个枝怎么穿，这么穿过去。因为不穿的话，感觉到这种是平的不好看，总归要穿一只上一点。记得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？这个画树啊，调整树枝就是调整树形。哇，我们张老师都倒背如流了我说最多的就是调整树枝，就是调整树形。其实现在我就是在调整什么？在调整树枝。
每次面授班老师上课的时候都会提很多问题，一提问下面就有很多学员去抢答去回答。现在我们网络班大家回答不了，我就来一个抢答。我们虽然下周就是最后2节课了，但是我们课程的回看一致都在大家想老师啦就回看一下课程，想听我的声音啦，给我打电话都可以的这个课程的结束不代表就是说看不到老师，也联系不到老师，群都还在的，大家都可以交流。然后还可以，我要直播的话，可以到我直播间对，可以和老师互动。到时候我们网络班结束之后，老师的大部分时间就要去创作下本画册了。到时候有时候也会抽一些时间给大家进行一些在抖音、快手上进行一些直播到时候大家也可以去看的。今天还有同学说了，期待3张画都完成，因为我有我的安排。上次那是真的是没有办法，今年春季班是实在没有办法了。那这画完不成，你又不能说不完成，所以说加了课，一般来说不会加课。好，你看在画这个有树根的地方呢，这个时候就要注意用填空法。把树根填出来，填出来以后，你会感觉到这个树根它就在这个石头的在这个石头的前面，是吧？这就出来了。老师签名画册还有吗？您是需要哪一本？目前很多画册都没有了。像6本画名山系列已经出了6本，目前就只有3本有，还有3本都没有了。但是真刚画集我觉得的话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大家可以收藏一本这个真刚画集里面有116幅作品，是最后的一本里面有很多大家非常喜欢的，像生命梦开始的地方对照还有农校很多还有2张参加，2张挂在天安门城楼的，这个不能说，这个不是抖音。没有，它这个都是用服漆，它有这样的画面跟文字也会有。好，你看，把它们这里衔接，就这一块，你就不要把它画得太清楚，因为这一块这个树根它清楚。所以它就不要太30就不要太清楚，所以我们这个就是经常给大家说的，我刚刚还在说的，我们画画有时候就是这样子，你实我就虚你看你这里实的话，那我这里就虚，用填空法把它填出来。填出来以后，把它这里接上去。好，画好以后，然后有些地方可以点点台。昨天我专门给大家说了点台的地方你看，首先台点是点在，它不能说是这一排等距离的去点一排，是吧？好多学员就是问台点主要是点在哪里？像一般来说你比方说我这一块，我这里点了2点，这里点了3点，这个地方我就点1点。是吧？它就有疏密关系。然后我这个层面，
是在前面一个层面，它是在后面的层面，我可以，哎，在这里点一下。但点的是要注意，这里3点是排着的，那我就不要对着它点，我在它旁边点一下，是吧？这个出来这种效果的话，像这里它就是个层面，哎，正好你觉得，哎，我这一点画的不太舒服，我也想把它点一下，也可以的。说抬点其实很重要哈，很重要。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竖感的抬点，那也是很重要的。它有时候，你比如说我这里点了3个点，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，一个更小的，你看有疏密关系。那我千万不要在这个地方又对着去点，我要点，我也会在它，你看稍微离开一点的距离再去点。这是一种点法，还有一种点法就是说，哎，我们在画到这里的时候，我觉得，哎，这个地方出枝不是太舒服，那我通过这个点抬，也可以把它挡一下。你看，这点出来以后，大家看，我点了这么多点子，你觉得它是显得不舒服吗？肯定不显得，就会觉得怎么样呢？就觉得它有疏密关系，又增加了它的厚度，是吧？倒是在点子上稍微点一点颜色呀，这些效果就非常好。就是说这个抬点呢也是很重要的。好，这边也是一样的。要是点的不好的话，这个抬点是点的不好的话，你会觉得它非常的碍眼，非常的碍眼。就是说，它第一，它等距离点1、2、3、4、5、6这么一排点下来，那肯定不行的，是吧？所以我们在点的过程中就要注意一下，有些点子其实都很大，但是点了以后并不会觉得，哎，这个点子很碍眼。你看，比方说这里点了，这里点了，这里移开它，就不要在这2个地方点，哎，稍微错开一下。稍微错开一下，是吧？这点抬点也是一个技术哈，有时候点的好，它会使让这个树锦上添花；如果点的不好的话，哎，就会让这个树感觉到不舒服，画蛇添足。点一下，很简单，点上几点，基本上这个就算画好了。画好以后，我们可以先把这边先画了。你可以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先用我们调点颜色，这也太深了。点台应该注意哪些问题？昨天老师在第17节课上有同学问了这个问题，老师特意的去讲解来的您可以去回看一下昨天的课程。我刚刚才说了点台要注意哪些问题，就今天也讲了哈。我一般来说呢，像这个笔都会有2支甚至3支。就是我在画到某一个阶段，就比如说用颜色的，是吧？比较淡的，或者是用什么比较深的刚刚就是那支笔，我觉得太深了，换一支。我们这里呢，就可以先把这个就是大家看我的这个照片看照片的话呢，就觉得它这个整个的都是用草黄色的非常金黄色的草画的，但是我是觉得
我还是要稍微给它画点暗边。哎，这个就是什么样呢？就是让它有一个，为什么我这里颜色要调一点淡的呢？就是让它有这么一个纵深感。不要去让开啊！这个地方哇，它这里已经有这么多的树枝了啊！我干脆这个我就不画吧，那不要管它，大胆的去把它画出来。在画了以后，我们这里就可以拿3支的点字笔，蘸开始的墨色，然后我教了大家用点字笔去怎么样点草，是吧？如果场地比较大呢，你就可以用点字笔。点这个草的感觉。把这个草跟这个刚刚画的这个暗很好的衔接过来点的如果点了以后，哎，觉得这个点字的这个笔锋不是太好，你看我在旁边调了一下，我也给大家说了，这个我们这个画章它是比较粗的，你就大胆的在这个笔上。在上面调都没关系。这里分了好几个层面，一直往后面画，后面就越来越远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反正慢慢画过去。一样的，还是用这个墨色，因为点着点着水分少了，我就重新再蘸一点墨色。觉得不够密，这个草不够密，我就再加一点。老师的点字笔是3支绑在一起的不是2支，3支。2支绑在一起，它不好去处理。3支的话，它就相当于有一个三足鼎立的一个效果。这样子的话，它就互相捆绑在一起。
你看这个也是一样的哈，就是我刚刚给大家说的，我们画画就是在处理一个虚实关系，处理一个前后层次关系。我这里画的，它比方说前面的树枝画的比较深，哎，我这后面这些啊，就你看把它画的虚一点。不管我再怎么去画它，再怎么去弄它，前面这些树枝照样都在，是吧？照样都在，这个就是要注意的哈。哎，我把这里稍微点的比较深一点，其实这下面这些哈，一会儿都是要画树的，我开始没点过来，也可以把它点过来，但是画树就直接画树就是了，都没关系，不影响的。我们照片上呢，这个树哈，它基本上在一个平面上，但是我现在要处理它的时候，我会把它处理的有个层次感。你比方说，哎，这是前面的，我会把它从前面你看就把它处理过来以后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直接调点颜色。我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这个是昨天的颜色哈，昨天这个黄色用光了的，挤点藤黄，坐标还有别的颜色都还有，就将就在这个比较深的墨里面，就刚刚我们点草的颜色加坐标、胭脂、藤黄，你看加起来就变成什么样了？就变成了这种赭墨色，本身开始笔里是有墨的，深一点，因为前面的刚刚我跟大家说了，我们这里呢，它是要有一定的这个前后层次。那我现在这一块，我把它当一个前面这一块。那我要去点这个时候，我只需要如果觉得这个形状不好，把笔扭一扭，你看这就好了。它有时候这个笔好比较，比如说它在调整的时候没调整好，没调整好的话，你在画的点的过程中，它形状上就容易往这边飘，那边转的。这个时候你就通过在边画边点边转笔，这是一种方法。当然也可以在这旁边稍微揉一下，揉到你想要的效果。把这个形状
哎，你看，通过这么一处理，是吧？然后揉成啥样，你怎么看得出来呀？给你们看一下，揉成什么样的哈？大家看看揉成什么样的？但是好像远一点点，要远一点吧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，就揉成这个样子的。你主要是把它很自然的揉开，均匀的揉开就可以了。好，又在调点颜色了。刚刚的颜色用光了，用光了以后，这个点子它还是比较费色的。你看，一般来说调好以后哈，把它刮了以后，在盘子里揉一揉，基本上就是把它揉开啊，基本上揉开就可以了。这个点字笔刚买到的时候，肯定效果没有这个，你肯定想，哎呀，怎么我点不出效果或怎么样啊？它还要制作，都要制作一段时间啊，都要制作一段时间。我专门在第一课给大家讲了怎么样制作这个点字笔啊，大家就根据我的给大家讲的这个方法。你看我也是，这个也是有疏密关系。当然，我们开始那个就是图片的话，它基本上就是差不多高的。哎，我们这里呢，也要把它画得非常的茂密，但是你还要有层次感啊，还有层次感啊，所以我这里就会把它怎么样？现在还没画，还没有那个这个画树枝哈，你画了树枝以后，马上就有这种感觉了哈。为什么我刚刚说了，我们不能把这个树枝画得太高呢？哎，就是要把这个树枝往下压以后，给后面的这个留出空间啊！你千万不要是画的高兴了，哎呀，那边那棵树这么高，我这个树画一大半，是吧？如果是另外一种形式的构图就可以，你比方说这里就让它挡住了，哎，只画这里就可以。但是这边这个构图的话，它要把后面这个树啊，把它表现出来。那就不行了哈，那你要该留出空间就一定要留出空间。把这个画了以后，哎，大家看我们这个树你看很高，有20多厘米啊。这个树你看它基本上的话，基本就只有10几厘米了，相对而言的话就矮很多了啊。但是也不能突然一下子就很小，因为我这里后面还有推得很远的树。
一定要注意它的一个变化，点出它的一些层次感来。好，你看我现在这个先就把这几个数先画出来以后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可以直接蘸比较深的墨，就画树感，这个就没什么那个含量的话，我就直接画了哈。画这个树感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这个上面它也有一些树感，就不一定把这个树感画的非常的怎么样哈。但是我们在画的时候还是要把一些树感、树枝画出来，画出来以后，到时候你可以通过点色，把有些树枝再挡住。一定要记住哈，你看我们在画这个树的时候，我没有把这个树画成一个椭圆形啊，这些哈，它这个树都是有层次的，都是有形状的。好，你看，比方说像这个树，这里突出，这个凹进去，这又突出，是吧？这又凹进去，这又突出。那树枝都是长在哪里的？树叶都是长在哪里的？长在树枝上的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就是要注意了。那我们凡是突出的树枝的地方，突出的有树叶突出的地方，就是有树枝的地方啊。你看，凡是这边有树叶的地方，那我都会长树枝。当然，我们说了，这个呢，它是要注意什么问题呢？就要注意，我们点字笔点的时候，都是非常的这个，它点字笔都很大，笔头都很大。那我们在点的过程中，不可能说是正好就是点到你想要的效果，所以说一会儿有些形状不是太好的呀，这些还得通过这个小笔再处理一下。树冠的地方要注意什么问题呢？这个树冠啊要留出来，就不要去把这个树冠把它全部画到顶，一定要给它留出空间。其实这个就很简单，其实把这个树稍微有这么几只
分个支就可以了，因为到时候用这个黄色这么一点，马上你会觉得这里非常的舒服。把这里点了以后，哎，我有些地方啊，我就会稍微处理一下它的这个它的效果了。你看我们在点这个树叶的时候啊，是大胆下笔，是不是啊？但是我在修整这些树的形状的时候，那就要做到什么？细心收拾，特别要小心。哎，有些学员这个本来这个树画的都还可以。把这个层次把它表现出来。本来树画的都还行，哎，但是在修的过程中啊，东修一点，西修一点，到最后一棵很漂亮的树就被自己修的不漂亮了。啊，到了下面其实都基本上就让它怎么样呢？模糊一点了，不要这么清楚了。你看我们照片上也是这样子的哈，所以我们有时候多去观察。这是前面几棵树，好，到后面几棵树的话，我们又基本上再加一点点柱标色，让它红一点就可以了，让它红一点。要画出山石的金石味道，是不是一定要写生？这个不一定的啊。我觉得你把老师这个教画山石的那个课稿，你直接课件打印出来，你自己用石灰笔啊，一遍一遍的去练习，也可以画出金石味道的。去写生的话，只是让你能够做到心中有石，画出更多更漂亮的山石。还有另外说的这个课稿之前，在开课之前的话，给大家分享了很多山石啊、树木的一些课稿。当时候老师的微信公众号还是现代彩墨山水，没有升级改名称为增钢彩墨画院，但是你可能点开看不到了，然后你只要点击转换一下到增钢彩墨画院啊，那个内容课稿都是还在的，大家就可以。按照就是说，如果是零基础的，你把老师的课稿打出来，然后一遍一遍的去练习。这个就该快则快，哎，该慢则慢，这个是急不来的。画树是特别能锻炼耐心的，这一片树。
你看我这么画的话，就是为了什么样呢？为了把这个一重一重的这个树啊，一棵一棵的这个树的感觉画出来。最后我们在做色的时候啊，其实你就很简单了。你在画的时候，你把它的层次画出来以后，做色的时候你就统一的做色，啊，它是马上你就会感觉到它的层次感，啊，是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漂亮。所以说你们在这个之前把功课做足了，然后的话就简单了。你看现在是吧？这一丛树就很漂亮啊。最多我们照片为什么会显得这么的黄，这么的亮？那是因为有上面的这个山石的衬。所以说我在画的时候，我会考虑把这座山啊，把它画得非常深啊，把它画得非常的深，然后把它衬出来，这个效果肯定是不错的。我把这个再调点坐标色，因为远处一点的呢，就只加点坐标色就是了。是的，写生是为了创作打基础啊。王老师参加过很多期写生班啊，深有体会。现在我是在教你们技法，但是其实在教技法的同时，因为像现在目前这个，同时也在教你们构图，因为图片就放在那里，是吧？图片就放在那里，大家每个人都能看到图片，这个其实是最接近实战的一种教学方法，啊，可以说是认真的把这些课把它消化好了以后啊，那对你们以后的创作也好，对你们的这个都是有帮助的。我们把时间过得很快啊，这就有4点钟了。我还一点都不能偷懒，要不的话，一偷懒的话，我又要拖很久的堂，4次是最麻烦的。我希望每次上课都是按照这个课堂的时间，这样子同学们上课也不累。我上课呢也不累，但是想法呢是很美好的，现实呢很骨感。如果是临摹，应该把控时间好把控一点。创作的话，把控时间很难。也不好把控，因为很简单，这个东西我们采墨山水，
它这个该细致的地方，那就要画细致。你要几笔也可以，我也可以就几笔就把它画完了。啊，画完了以后，大家学不到东西，而且还以为就是这么画的，说是为了对同学们的负责。该拖堂的时候还是拖堂，这样大家学的更多一点。你看，这个整形是非常关键的，就是开始你觉得好像，哎，这个树啊，这个形状有点太粗糙，太怎么样的？哎，通过这个整形。下面这些该深的地方就让它深一点。我们刚刚点这个点子呢，也是就是说先把它的形点出来，啊，最后都要根据情况来处理。好吧，休息会儿。你看，开始呢，我们这个一下子画了好大一片，是吧？哎，这1个小时就只画了这么一点，当然还画了一点树哈，就只画了这么一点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这个画面该细致的地方啊，一定要把细致。今天能够把这一片把它画完，包括把后面画完，就非常好了。把它画完了以后，哎，等下一次来的话，就是远处的山，是吧？把这些结构上再把它处理的更细致一点，到时候再把倒影一画啊就好了。